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生活快易通，我是玉琴。现代人哦，其实真的，一方面缺乏运动，但是近几年来有没有发现，这运动的风气是越来越兴盛了哦？所以呢，我们从各个不同的面向来看运动这件事情。人说是啊，撸叮当撸健康啊，可是越运动，怎么有时候是越受伤呢？撸受伤呢？啊，再怎么办呢？所以如何聪明的运动，而且呢，不要让自己因为运动而受到身体上的一些伤害，这也是非常非常重要要提醒大家的。今天为大家邀请到这一位呢，他是我们的长庚医院在我们的嘉义的复健科的主治医师许医师，来到节目当中来，等一下跟大家说为什么复健其实在运动伤害当中其实占着非常重要的这一环哦。欢迎许医师，许医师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们刚刚讲哦，这个运动其实很重要。这几年来，其实不管是什么路跑啦、骑脚踏车啦，然后或者是很多人讲说现在要有氧啦、核心运动啦，这个运动的风气是越来越盛了哦。不过呢，您是主要在复健科，在这个整个所有的行医之路当中，您也不管是在美国西雅图，或者是跑到了所谓的这个中国的南京，是哦，那么都学习或接触的这个经验的交流都是跟复健有关吗？对，其实我们以前在学习这个西方医学啦哈，那就会遇到一个问题哈。那我们常常会讲啊哈，在西方医学的研究里面，你的这个 scope 哈，你的这个目标越小的时候啊哈，这个越有成就啦哈。也就是说，其实我们西方的这个医学是属于化约理论哈，化约就是把这个事情分析更小哈，就是那个整体，然后看这个器官，然后看这个细胞啊，细胞在下面再看这个结构啦、DNA 啦这些啊，去研究越来越小这样子啦哈。那往往啊哈，这个常常就是见树不见林，好，我自己的感觉啦哈。那后来我们在行医的过程发现啊哈，当中其实很多的这个疾病不是越看越小才会好，我们啊哈可能要用宏观的、具观的哈，整体的这个观念哈，去评估病人，这样才会有更好的疗效。所以到了各地不同的地方去跟他们经验的分享或者是交流，在中国南京那个地方，您学到了什么？中国那个时候啊哈，我们去的主要是跟一些传统的中医去学习啦哈，因为我那时候去的话，在中国还有留着这个传统的医学，大概就是剩南京哈以及这个北京啦哈。那后来他们其他的这个所谓的中医学院校都是做所谓的中西学中哈，就是西医啦哈，再来学中医啦哈。那真正这个有中医的这个传统的背景，还是我去的这间学校比较多。OK， 所以其实我们一般来讲，如果碰到了说是什么扭伤啦，或者运动上面的伤害啦，其实真的在台湾也有很多人，其实除了去复健科以外，他也会去寻求所谓的这个中医的一些治疗，对不对？对。哦，所以这个也是您去的一些原因啦，对不对？对，我们主要也是去看看说，在两岸啊哈，在经过这么久的分隔之后，有没有哪一些治疗的观念呢？哈，大家是不同的哈，就是纯同求异的哈。我们从当中去学习一些这个我们可以学习到的知识。不过我们知道，其实在早一些，就是在您行医之路的早些年，您是在林口的长庚，对，已经是主治医师了。对，那时候为什么会放弃这个地方，然后后来又跑到了所谓的嘉义的长庚，到南部去服务？这说来就是有一些小小的故事啦哈。当然每个人行医都有不同的那个啦哈，也许我的不太一样啊，因为我们在行医的路程当中啦哈，那我刚好在这个1999年的时候，我们台湾发生就最严重的921地震啦哈。那时候因为我本身也是中部人哈，所以地震发生当晚我就知道这件事情，那我就跟我的主任说，我想要请假啦，好，请假到中部去救灾啦，好，到救灾哈。那这个我们长庚医疗团队啊哈，就有分几支哈，那我们是第一个团队到达这个东势灾区啦哈。那到达东势灾区之后，发现跟我们一般在台北哈，在医学中心看到完全不一样的景色哈。你那个整个城市倒下来，然后有许多人往生，还有人在这个大楼里面还困住哈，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震撼的哈，以及难得的经验哈。我们到那边去，那个主持人大概
这个很难想象啦，我们那时候去有我们有同学有外科有内科有更多的同学，结果去是我最忙，嗯，我去是我最忙，为什么？因为那边呢，发生这个急重症的这个，他没有办法当场处理，都要后送，对，好，所以变成说外科的同事他们就忙着坐救护车把这个严重的病患后送，是，好，那内科的这个问题的时候也还好，那反而很多都是急性的这个压砸伤，好，钝挫伤，好，或者是因为药物没有吃引起的各类的疼痛。这变成您的工作范围，反而是最大宗，所以反而是我在复健科那里是有一个很强的一个这个的给我的一个感受啦，是，就是说你在那么短的时间里面面对那么多的病人，你要找出最快的方法去帮助他们，是，然后又要最有效的去处理，那以前我们认为啊，当医生啊，有几个很期待去做发挥自己专长的地方啦，大概就是我们说三个区啦，战区啦、灾区啦、跟乡区啦、好乡间啦，好，那其实，在台湾呢，好，我们这么久，大概战区的这个机会，我们大概不多，好，但是灾区啊，好，跟乡区的话，是我们可以去做的，好，所以那个时候我心里面一直有这样子的一个声音啦，好，我们在医学中心学了这么多东西，那如何把这些知识用到最需要用的人的身上，好，所以那个时候刚好，嘉义这个地方我们。这个长庚医院要开新的分院，好，所以我才这个我的老师也就说，哎，让我去这个地方啊，磨练一下，试试身手，所以我就很高兴的就前往了。所以其实也是一个不同的机缘，对，哦，然后在这么大的一个等于算是国家的灾难的同时，其实您是在亲临现场，而且是第一线的这样子救护人员，也让你真的也希望把这样子的东西其实带回。南部比较偏乡，资源比较不足的这样子一个地方去服务，也是这样子一个动机了。是是，当然之后的话，就是像有这个八八风灾嘛，哈，莫拉克啦，哈，刚好都是在我们嘉义那边，也是比较严重，哈，所以那个时候我们也是有坐直升机啦，哈，就进去灾区，哦，也是一样，同样，哦，面对这个受困的这个灾民，我们尽其我们所能，赶快去帮忙他们这样子。所以其实你看，真的医生救人其实是一个职责，但是也要有那样子的一个时空跟那样子的一个。背景其实成就了这样子一个伟大的生命的救援的机会哦。好，那当然其实真的我们大家知道说您后来到了这个嘉义，然后现在也在那个地方当主治医师，然后其实还有很多跟比赛有关，包含我们所知道那当时其实在我们的这个左营的国训中心，您是在这个所谓的运动伤害当中，其实真的也是在那个地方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位医护人员，对不对？那在那个地方的经验跟我们谈一下。这个也是一个机缘啦，因为我这个大学的时候啊，也是我们学校的校队啦，那是见到，那不过因为大学的时候因为爱玩啦，就那时候骑摩托车啊，台北常下雨嘛，结果就摔了车，雷残，摔车了之后啊，膝盖一直有受伤，就是找了很多医生啊，治疗就是没有说很好的成效嘛，好，那后来才渐渐发现说，其实伤害的受伤之后，不是当下的疼痛问题处理以外，还有持续，还有就是事后的后续的这个强化啦，好，跟复健还有维持，其实很重要，好，所以这也是我为什么会走这个复健科，然后再来就是想要帮我们的运动选手的一些主要的原因，然后后来其实辗转，不管是这个我们看到有很多的跟运动相关的一些赛事，不管是这个亚洲区的也好，或者是全世界区的也好，您其实都代表着中华队，您算是他们的队医了，对不对？对对，我们就跟过像亚运啊、东亚运啊，以及我们这个各个赛事的这个世界杯的这个队伍啦，我们都有跟随他们出去过啦。最常碰到的这些运动员的伤害都会是在哪一个部位？对，那比如说我们这样运动伤害我们是分成所谓的急性啦、跟慢性啦，那急性的话像接触啦、碰撞型的这类的运动，比如说像篮球啦、足球啦这种碰撞型的伤害，当然是以急性为主，像扭伤啦、拉伤啦、钝挫伤这种，那但是如果是以慢性的，好，慢性的，好，比如说我们说这个所谓的这个三拍啦，哈，三挥啦，哈，这个挥拍类啦、挥杆类啦、挥棒类的这一类的运动，对，那有时候如果慢性的伤害的造成的时候，我们反而是要找这个
分析它的这个原因。好，这等一下我们也会提到，就是说我们如何用一个有效的方法去观察这个选手如何发生原因，就是我们等一下会讲的动力链好的方法。好，所以我们暂时呢跟这个许医师聊到这个地方哈。第一段呢，我们先聊一聊许医师个人他的这个非常丰富的人生经验哦，然后行医的这样子的一个经验。那等一下在节目当中呢，我们还会继续来告诉大家，其实呢不讲说是所谓的运动伤害，现代人其实真的在姿势上的一个调整也是很重要的。然后好，等一下再回到我们节目现场。好，那么我们常说要活就要动，但是要动的这个其所哈，要动的这个合理，才不会运动伤害，对不对？但是其实难免哦，尤其是在我们的许医师您这个担任很多的国手他们的国医啦哈，这个他们的队医的时候，你都会看到这些所谓的这个及时的运动伤害，跟这个后续可能会稍微比较变慢性的这样的运动伤害。然后我们就用我们人体的这个照片哦，来跟大家来解释一下好不好？这张图代表的是什么？啊，对，我想跟主持人跟各位观众朋友介绍了，其实我们在伤害的预防啊，以前都是等到痛了，等到肿了，等到才会去找医生，才会去找医师了，才会去分析。那现在我们有一些这个方法，我也跟各位分享，就是说我们在运动伤害发生之前，我们有没有办法去预测，甚至去观察它哪里有问题。是，我们分解几个了，以这个静态的观察来讲，我们会看了，像以这张为主，就是我们看的时候我们会从侧面去看。那我们每个人呢，站着的时候或坐着的时候，我们这个耳朵前面有这个耳图嘛，耳图啊，这个连线的话刚好就是我们头的重心，那这个头的重心呢，刚好会穿过我们肩膀的上斜方肌，到腰部到臀部到膝盖到脚，好，这是我们正常的重心。但是如果等一下我们会看到有一些姿势它比较不良的时候，它就比较比较容易产生运动的伤害。OK， 好，那另外还有一个，我们从正面来看呢，以上半身来讲，我们会观察这个患者啦，他的这个脖子啊两边的这个线哈有没有有没有歪掉。这样这个啊，如果说它有不对称啊，有时候在会容易颈痛、肩痛，甚至落枕的现象。好，那另外一个很重要，我们会观察这个肩膀的线有没有对称。好，那腰的话，我们就会看后面的这个腰眼的这个连线有没有一样高。好，如果不一样高的话，有人就会说它是这个说长短脚啦，或者是侧弯，会有这样的情形。那另外会看这个臀线啊，臀线有时候我们会请患者坐着去观察，他坐着的时候两边臀部有没有一样高，两边的施力有没有平均。那另外的话就是站着的时候后面这个连线果窝的这个连线以及脚跟的这个连线它有没有垂直，如果没有的话它可能就是有 O 型腿啦 X 型腿的这种情形。嗯， OK， 所以这个是所谓的静态的图，然后去看看个人的姿势，然后找出可能有一些问题点出来。是，好，然后下一张图呢，这个是我们正常的脊椎的姿势，是不是？对，正常的脊椎的姿势啊，刚刚我们有这个是更清楚的图啦，就是我们这个耳垂的这个连线嘛，可以通过这个上斜方肌，然后通过我们的脊椎，通过臀部，通过膝盖，通过脚跟到脚踝的前面，这个是正确的侧面的姿势。那再来的话我们看一下这个背面的啦。好，背面的话其实就是从我们刚刚也讲过，就是我们一般看这个六条线啦，就是我们躺着的时候这个枕骨凸起的连线，以及肩胛骨这个连线，腰椎腰眼的连线，臀部，然后腘窝以及脚跟，那看这六条线有没有平行。举例来讲啊，如果这两条线肩膀跟腰的、这个、万一它接太紧，接太紧就是它可能有侧弯，弯成右边了。对，或者是这边，如果说这两条线不平均，它可能就是一般人讲的长短脚。那其实我们在医学上是叫骨盆的侧倾或前倾。那另外的话也是看脚跟，脚跟的话看有没有垂直，那我们可以知道它是不是有扁平、扁平足或者是低足弓。所以这个是以我们在复健科的医师他们会来做这样子的一个观察。对，我们就一般人可以自己做观察也可以吗？对，一般我们常常会讲了，就是说你这个站着的时候请家人或者是朋友帮你拍个照，看看是不是有符合这样子。那如果说有些人他的这个脖子比较前面，我们称之为前头肢，是，那这样子就比较容易有肩背疼痛的情形。这个地方那另外的话就是比如说我们这个
地方哈，如果说腰太突出哈也不行哈，腰前凸的时候啊哈，其实也会容易腰痛的情形。哦，那侧面的话，我们背面也可以从这样看嘛哈。背面的话，你请站着放轻松的时候，我们可以看这六条线，好，自己先拍照起来，我们就可以去对。然后再来画线哦，就可以大概知道说自己到底肩膀平不平是哦，然后你的腰线到底正不正确是哦，然后去找出啊、哦、原来是这样，歪起再生了对哦 ，OK 了解了哈。那当然，其实真的讲到现在。在就是很多人参加什么路跑啦，不管是什么几马啦，然后几公里啦，甚至有人真的跑到国外去了哈。那有的是因为很多的这个厂商，他们可能会在这个终点站会发这个小小的纪念品。不管是为了什么样的原因的路跑，其实现在这个跑步的人口越来越多，是不是真的复健科又越来越忙了？哎，对，其实我们在运动里面啊，对，台湾这十几年来最常见的大概推盛行的就是自行车跟跑步啊、嗯、这两项啊，我们在书里面有讲到，就是其实是非常盛行哈。我们台湾这个运动风气带起来的确就是这两样最多，嗯，但是这两样衍生相关的这个问题也很多，嗯，也很多。 OK， 我们就来看一下下了哈。那很多人可能在讲说，哎啊，那如果说真的跑步跑出了一些问题出来的话，可能会出现哪一些问题呢？对，好，其实这我们在讲之前呢，哈，我会跟各位介绍一下这个观念呢，哈，就是我们常常用来分析，哈，这个一般人的这个运动啦，哈，或者是这个正常的姿态下面会不会有问题？好，这个比如说像我们走路的时候，一定是左手右脚，对，右手左脚，嗯，就是。右手左脚不会同手同脚，很少会同手同脚。同手同脚通常会被旁边的人拍下来，然后上传然后大家就会觉得很可爱。是是是，啊，其实我们其实这个身体啊，就告诉我们说，我们身体的动能的在传递的时候，比如说走路的时候，它是从脚这边传到手，是、嗯、我们这个有传递的一个这个顺序，好、嗯，传递一个顺序。对，那这个顺序啊，主要是由肌肉跟筋膜去传递这些东西。嗯，好，那这个东西啊，我们把它称之为所谓的肌筋膜动力链呐、啊，好、嗯。那其实这个东西在我们分析一些常见的运动伤害，特别是反复使用的运动伤害会很有用。对，因为你在分析这个的时候，我们可以找出好、哦、为什么它这个地方会疼痛、嗯、然后另外我们怎么样去预防。好、哦、举例来说，像我们遇过很多啊哈、哦、就是像跑步的这个患者，他跑了之后他会有这一个腰后腰痛或者是膝盖疼痛的问题。是，那我们跟着这个肌筋膜动力链的这个顺序去找，它末端开始的地方是我们的脚步，嗯，啊，所以有些人跑完以后，我们才发现，它其实最主要的问题，它是它的脚有扁平足，哦，或者是低足弓，好，在跑步的时候呢，哈，这个地方震动没有办法吸收，变成上面，上面才会痛，对，好、哦，所以就会这个地方痛下来。所以其实不是只有痛，这个地方就看这里就好了，对，所以其实要去研究，原来它是。扁平足，或者是他的足弓跟别人比较稍微真的相对不一样一点，对，不一样的时候会这样。啊，那或者是我们往上看，有的人他其实脚没有问题，他其实往上看的时候，像他有脊椎侧弯啊，或者是我们说两边的肩膀不一样高，高低肩啊，脊椎侧弯，这个同时也会影响到我们的腰部，嗯，所以我们会往上往下，利用这个肌筋膜动力链的这个观念去分析啊，病人的问题整体性在哪里。这个看起来其实真的，说实话，人体是一个非常奇妙的构造哈。是，就是说它的左右对称，然后跟这个左右边的平衡，其实真的也成为很多的像这个专科医师当中，其实你们可以去研究出来的一些真的指标跟参考了哈。是是。好，那么接下来就来谈谈哦，这个虽然这么多人其实真的爱跑步啊，跑步其实运动当然很好。好处很多，好，我们就来请这个我们的复健科医师好好来告诉大家，跑步的好处真的很多，但是其实真的跑步当然也有一些伤害的原因了哈，受伤的原因我们真的也来讲一讲了。好，什么样的人其实真的要特别注意，尤其是跑步有可能会造成一些小小的伤害呢？哦，对，好，其实我们有分所谓内在跟外在的原因啦。好，内在的话，我们大概就是要注意这些，好，大概年龄，好，在年轻一些的这个患者哈，比如说30岁到50岁，好，大概肌肉肌腱的问题为主啦。好，那但是如果随着年纪增大，好，40、50岁、50、60岁。好，那以骨骼关节为主，可能就会跑出骨骼关节的问题出来了。是是，嗯，好，那内在因素还有说像性别，好，那性别啊，其实我们女性的跑者有一个特征，好，就是女生的这个骨盆跟男生来讲，它相对是比较宽的，嗯，
好，所以我们在跑步的时候啊，哈，他那个膝盖的跟骨盆的这个角度呢，哈，男生跟女生比较不一样，嗯，好，比较不一样，哈，所以为什么哈，有些这个女性的这个跑者哈，很容易会有骨盆跟膝盖的问题，哈，就是跟我们这个先天的这个结构上面哈是有关系，好，那还有的是说我们有一些先天结构的这个问题啦，哈，刚刚我们有跟主持人报告到过，像扁平啊，低足弓啦，哈，脊椎侧弯啦，哈，这个东西在跑起来的时候会造成两边哈这个不平衡，然后压力能够容易跑到背部去啊，这个也是先天影响的一个原因啊。那另外还有就是我们的体能哈，其实我们在跑步的时候，每个人都有自己最适合的速度，嗯，好，那我们在医学上叫做最适行走速度或者是最适跑步速度，那这个速度有什么意义呢？它有两个意义，第一个啊哈，就是它是我们骨骼关节磨损最小的速度，另外一个的话就是这个速度啊哈，其实是对我们人体的这个耗能啊哈是最节能的啦，好，所以每个人跑的走的速度不一样，那是因为我们每个人的体能的状况不同，没错，但是你走起来最舒服的这个速度的时候，刚好就是耗损最少，然后耗能最小的啊一个速度，好，所以每个人的体能状况是不同，对，好，那另外还有一些就是我们说外在的，外在因素，外在因素我们通常就讲这三个啦，对，第一个就跑的这个距离，啊，距离，远近，远近，啊，那跑的距离其实远近啊，哈，这个还有就是说这个路面的这个特性，哦，比如说有人喜欢跑这个石子路是好，或者是跑这个马路，哎，好，那跑这个柏油路啊，哈，好不好？我常常会说啊，我们人体啊，哈，上天造给我们的这双不是来走柏油路的啦，对，好，我们这个脚啊，哈，是高速胎啦，哈，不要把它当越野胎用啦，真的，真的，所以你把它当越野胎跑的时候啊，哈，同样的距离就辛苦了，哎，那另外一个就是路径，哎，跑的这个路径，好，像我们跑现在大家练跑的时候都喜欢跑操场，是，好，那我们跑操场啊，没有阻碍嘛，哎，没有阻碍，哈。绕圈圈跑，对，那绕圈圈跑有一个小的这个诀窍啦，哈，就我们跑的时候，可能一半要逆时针，一半逆时针，一半顺时针。哦，要这样子跑。对，因为我们在跑的时候，如果你是逆时针跑，我们跑的时候身体会往这边倾斜，因为要转弯。哦，是是是。如果长时间跑起来的时候，你就会单边的疼痛，腰痛，好，臀部的疼痛，所以偶尔要逆时针跑一下，对，通常顺时针跑一下，我会建议的大概就是一半一半，好，就是另外一边就是这样子，好，让身体这样调整回来，是是是，所以跑的路径也需要，也很重要，好，那另外就是我们说防护方式啊，好，我们在跑的时候，其实刚刚讲过，有些人他是低足弓，对，好，那特别是我们现在年长的跑者增多了，好，我们年纪随着年纪增加，我们脚掌骨外面的这些韧带会松弛，嗯，所以有些人年轻的时候不会有足弓扁平的这样子的，哎，反正年纪大会足弓会因为韧带松弛会变平，好，这样在跑步的时候你会发现他跑第一个没有办法，哎，对，跑不稳，然后再来没有办法跑大步，哎，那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可以使用适当的足弓的支撑垫，把足弓给支撑起来。哦，有现在有很多的所谓的矫正鞋垫，对，哦，或者是矫正鞋，哦，这个部分其实可以量身定制。当然还是要经过所谓的像足科医师啦，或者是像复健科医师给你的一个最好参考的建议了哈。好，那么这个就是跑步很好，但是也有因为这些所有的这个不管是先天的主观性的条件也好，或者是我们的外部环境的关系，都有可能会跑出稍微一点点的小小的问题，要提问大家做一个参考，要特别小心注意了。好，我们这段节目先暂时聊到这个地方，等一下回到节目现场再继续跟洪医师许医师好好聊。好，那么回到节目现场，运动是真的很好的一件事情哈。那么当然现在其实真的运动的风气也是越来越盛了，大家都喜欢跑步，但是跑步呢在每一个身体当中的一些部位可能也会有一点点小小的一些运动的伤害，哦，哪一些部位可能会有什么样的状况，请教一下许医师。我们来分成两个部分讲了哈，第一个这是全身性的啦，哈，其实我们跑步不是只有下半身而已，哈，其实上半身也会有问题。对，那以这个全身性来讲的话，就是像脱水、中暑。有，之前曾经就有那个路跑的跑者，
哦，有这样子的状况。对，其实因为台湾这个第一个天气热啦，然后再来就是通常都是在白天办这个活动，是。那其实这个脱水啊，其实这个是非常常见啊。那中暑也是，没错。那因为我们水分的定期的补充很重要。那这里有一个小小要诀啦，就是我们补充水分啊，第一个要吃那个薄盐的水。好，就是那个不要喝白开水，加一点点盐，好，有盐味去喝，它比较不会那个，才不会有些人说，哎，我喝开水一直喝，越喝越想尿尿啊。那第二个，哎，对，那第二个就是说，我们在运动前就要补充水分，是。好，那一般来讲就是一般，在运动前2到3个小时就要先喝水，好，不能说等到口渴再喝，那个有时候都太慢，好。那另外的话就是像我们跑步，好，刚刚有讲过了哈，就是如果我们跑步的时候，它姿势比较不好，哎，脖子往前伸的时候。这个冲击力长时间跑，它会累积到脖子，好，那就会造成我们脖子跟肩膀的肌痛症，好，肌痛症，好，那有些严重的会造成椎间盘来突出，哎，椎间盘的突出，嗯，好，那至于说腰的话也是一样，好，腰的这个部分呢，好，其实我们也是一样，考虑到这个动力链呐，好，那如果说这个长时间跑，好，又有侧弯的情形下面，很容易就会造成这个腰部的肌痛症，对，啊，或者是什么？或者是说这个锁膝部的这个疼痛啊，锁膝部的疼痛，或者是这个耻骨的这个疲劳性的骨折。嗯哼。好，那再来就是我们讲的这个膝盖了哈，跟小腿哈，跟足部。那这里啊哈，我们有另外一个下面有一张就是下半身的。哦 ，OK， 好，看得更清楚。对，好，这个是美国的这个。